吃家常菜，炒了一个木须肉。妈，这个是排骨香炒的西红柿，这个炖的菌菇汤里面还放了这个文贝。我的正常也很甜，请大家看这个木耳，26.9给大家发这样的一袋一斤装。木耳多吃点好，对心脑血管好，好像是。老年人要多吃。这一斤可以吃很久。清肺养肝明目。是吗？你们老家产不产木耳？那大山沟里啥山货没有？我可喜欢炒这个木须肉吃啊。排骨条炒尖椒啊，炒西红柿都好吃。今天文贝泡熟，今天这个木耳泡少了。嗯，最后一块了。哎，没木耳了，我知道我吃够了。嗯。以前每次一泡就泡多了，这次我少泡一点，感觉又泡少了。这里边还有冬瓜。来点汤泡泡，你要把这文贝嚼着吃啊。菌菇扇骨汤，猪的那个扇子骨，它这个肉可嫩了，我最近很喜欢吃这个骨头。
里面放了菌菇，嗯，冬瓜，还有好多文贝。没放里面炖汤可鲜了，就是一整块的那个脆骨。超鲜，放了好多文贝在里面。